中国女排奥运冠军功勋升官了，荣升体育局副局长，闫妮喜极而泣，丁霞送上祝福。大家好，今天我们一起来聊一下关于咱们中国女排一个让所有球迷都感觉到非常振奋人心，非常为之骄傲的话题，那就是咱们中国女排一位昔日的奥运冠军的功勋球员，目前已经退役。她在退役之后，也是一步一步走上了管理岗位，在近日正式的官宣，荣升为体育局的副局长。那么在这样一个任命到来之后，也就让广大的中国女排球迷彻底的都热血沸腾，为她感觉到骄傲了。我们都知道，说到中国女排，大家都知道这是我们中国体育三大球的唯一一支世界冠军、奥运冠军队伍。那么这个中国女排，我们不可否认，我们在国际大赛上就只能依靠着这支队伍给我们的中国三大球去争光添彩了，所以说足以证明了中国女排在我们国内体育圈内的地位是无可撼动的。那么同样在中国女排的历史之上，我们一共拿到过三次奥运冠军，分别是1984年洛杉矶奥运会、2004年的雅典奥运会和2016年的里约奥运会。这三夺奥运冠军的成绩可以说让中国女排成为了我们国人的骄傲。那么同样，这一代又一代的这些奥运夺冠的功勋运动员，他们在退役之后将会走上怎样的岗位，也一直以来吸引着广大球迷的高度关注。虽然说这些运动员们，他们可能在运动员时代就已经积累了比较大的财富，他们完全可以在退役之后就回归家庭享受生活，那么事实证明，对于这些女子运动员们来说，他们大部分人也都是这样做的。那么当然也有个别的一些队员呢，是有着更高的一些追求的。这部分队员他们在帮助中国女排拿到了奥运冠军之后，自己贵为一名世界冠军、奥运冠军的运动员，在退役之后对自己有着更高的目标和追求，那么他对于自己持续为中国体育、为中国排球做出贡献的这种价值的决心是有的。所以说在运动员退役之前的那几年里，他会选择，是吧，在省体育局啊先拥有着一个考一个编制，那么考下编制来之后进入到体育局的系统，后期能够为省的体育的排球事业做出发展的贡献的同时，后期一步一步能够走上管理岗位，走上更高的一个管理岗位，对吧？这或许能够将他们的这种奥运冠军的冠军成功经验来带给各省市的这些，是吧，排球的运动员们，给这些年轻的运动员带来更多经验上的传导，让他们少走弯路，让他们尽早也能够成长为世界冠军级别的运动员。这对于我们中国女排长远的人才发展和战略来看的话，是有着深远的影响的。那么事实证明，我们都知道，举个例子来讲的话，你就像闫妮，对吧，包括丁霞，他们两个都属于在此前辽宁女排我们绝对的核心队员，也属于中国女排在里约夺冠时期的奥运冠军功勋。闫妮目前已经退役，丁霞也处于一个退役的边缘，两个人都是在职业生涯运动员时代的末年的时候都已经提前的，是吧，有了编制，考了编制了。那么这两个人他们未来在走上了新的岗位之后，在结束了运动员生涯之后将会怎样实现价值，又将会走上怎么样的高度，其实一直以来也都是吸引着广大球迷的高度关注的。那么在近期我们又收到了一个好消息，什么呢？有一个人为这两位球员树立了榜样，因为这个人是这两位球员的一个前辈，都是出道于辽宁女排，此人正是陈忠和执教中国女排时期帮助中国女排拿到雅典奥运会冠军，还拿下过2003年女排世界杯冠军的张月红。张月红在球员时代可以说是取得了巨大的成功，是世界冠军、奥运冠军，是陈忠和的一位爱徒。那么在04年雅典夺冠的时候，在决赛中他的一个最终一击也是帮助中国女排拿下冠军了。那么在退役之后，他也是一步一步进入到辽宁体育局，去走上了一个管理岗位，刚开始是主抓辽宁省的排球工作，后来排球的管理工作一步一步，如今正式荣升为辽宁省体育局副局长的职务。可以说当闫妮、当丁霞他们得知了这个消息之后，我相信闫妮她一定是喜极而泣的，她看到了张月红为她树立起了这样一个标杆和榜样的作用，她未来也一定会朝着这样的方向去发展，去助力辽宁省的排球，去助力中国的排球全面的腾飞，对吧？那么包括即将退役的丁霞目前也看懂了，其实她也为张月红送上了祝福，那么后期他也一定会朝着这个目标和方向去发展。那么这些越来越多的奥运功勋、世界冠军功勋，他们都能够在退役之后有了全新的安排和选择，能够继续助力中国体育的发展，这或许就是我们中国女排最大的幸事啊。